1月13日、14日咧，係我哋嘅華人工商大展嘅盛大舉行，所以佢哋係有6個大展廳嘅，近差唔多1000多個展位，包羅萬有嘅產品，稱得上話可以係一個包括衣食住行4個方面嘅娛樂級等綜合性嘅商業展覽，而匯聚咗眾多嘅知名品牌啦，精心打造嘅商業專區，通過展會嘅來賓互動，傳達亞裔文化，並且係推動喺北美嘅扎根成長。每年第一个亦都系最大嘅华人新春盛会，第37届华人工商大展上个星期六喺普瓦纳国际展览中心盛大开展，活动设有6大展区、9大表演舞台同3条美食街。中国驻洛杉矶总领馆更加第一次派代表出席开幕仪式，与民众一齐欢乐迎接狗年。今年一共有5个展厅、9个舞台、3条的美食街，你可以看到外面的人山人海，人潮非常的汹涌。这个是华人社区每一年最期待的一个盛事，也是欢庆中国春年中国新年的一个最大的节庆活动。那今年的话，我们有邀请到台湾的知名模仿秀艺人新龙来做现场的模仿表演。另外，我们在右手边第8厅有一个动漫展，里面有非常多的这个动漫人物的演出。那如果您是 Pokemon 的喜好者，也欢迎你们来参加。如果您穿着 Pokemon 的这个动漫服装来的话，我们会提供一个免费的礼物，就是刚才您看到的那个华人工商的一个精美的 T 恤。现场节目多姿多彩，9个表演舞台热闹非凡，100档以上的精彩节目，贺年大戏等住大家欣赏。其他有趣活动仲包括有大胃王比赛、丰田 Toyota 试驾试乘活动、幸运大抽奖、来宾摄影比赛，以及系踩街游行嘉年华等等。华人工商大展始于1982年，每年吸引了不同国家、不同族裔共商盛举，成为海外亚裔规模最大的商展。天下卫视采访报道。